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妹妹，你去哪里啊？叔叔，我去上学。上学啊？哎，等一下。哎，那你这个驮的是什么？我驮的是橙子。驮着它干嘛呀？我外公生病了，钱要了，买药了，所以这是我下个星期的生活费。那你驮到哪里去啊？街上。街上去卖是不是啊？是。哦，快放下来，肩膀都磨红了，快放下，妹妹，放下，我跟你聊一下，可不可以啊？可以。啊，爸爸妈妈呢？我爸爸去世了，妈妈跟别人嫁给别人了。这样的，不好意思啊，妹妹哈，不哭，好孩子，不要哭，不要哭了，好吧，好孩子。啊，那我看一下你这个橙子可不可以啊？可以。啊，叔叔，这是我自己在这的，给你吃一个。给我吃一个。妹妹还知道用手抹一下，然后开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很好。啊，真的很不错。那你要去卖的话，你还要走多远啊1个小时。那这样好了，妹妹，你是不是有点冷了？我看你一直在跺脚，有点冷吗？那你这样好了，妹妹，我全部给你买了，好不好？这么多你吃得完吗，叔叔？啊，吃得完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去村里面拿点钱，好吧？来，妹妹啊，我这里只有200块钱了，全部给你的，你放起来。不行，我不能多要别人的钱。我外公出门的时候跟我说过，不能多要别人的钱。没事，妹妹，多余的钱你去那个买支笔，然后买个文具盒，好不好？啊，听话啊，听话，你的手我看也很冻了，然后你去买个手套，好不好？你看你的手这么冰，买个手套好不好？妹妹哈，手这么冰，放起来，放好。兄弟，现在还有没有钱？我就剩这么点零钱了。哦，这有几十块钱。这样，妹妹，叔叔这里还有几十块钱，你放起来，然后去买双袜子。你看你的脚袜子都没穿了，好不好？不用了。放着，妹妹，听话懂事，不要哭了，不要再哭了，好吧？一会儿哭，不哭了，听话。然后谢谢叔叔。不用，妹妹，你现在去学校走多久？1个多小时。1个多小时是吧？那叔叔开车送你去，好不好？那我这个车放在车上，你在这等我一下哈。来，妹妹，上来，走吧，坐好哈，出发了哈。妹妹啊，这里有2个面包，你吃一下。谢谢叔叔。没事，吃吧。你干嘛呀？我刚才吃过午饭了。吃过午饭了？那你放起来干嘛呀？吃呀。当晚饭吃。当晚饭吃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乐乐阿紫。阿紫。你是什么时候跟外公一起生活的？4岁的时候。那你那个妈妈你走的时候你多大了？我大概都这么大了。这么大了？那你想爸爸妈妈吗？我想爸爸，不想妈妈。我恨他。恨啊！好了，妹妹不哭了，把眼泪擦一下好不好？好孩子，把眼泪擦一下，不哭了，都会好起来的，好不好？好。这个有学校哈？是。你有什么想要的没有？没有。真的没有？我想要笔记本。想要笔记本啊？对了，你这个鞋是多少码的？33。那你多高啊？有1.35米。1.35米是吧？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反正今天我们还来得早，好吧？一定要等我，好不好？好。等我。妹妹啊，你这蹲着干嘛呀？我站着了，对着就不能了。蹲着就不能了？在看书啊？可以考第几名啊？第3名。很厉害！你要的笔记本给你买过来了，给你带了3份，你看一下，喜不喜欢？喜欢是吧？哈。然后呢，我还给你这些文具文具盒，然后还有这么多彩笔，画画啥都可以，好吧？这里给你，我看到你这书包有点脏了，跟你一样的，我刚才看见，给你换个新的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喜欢吗？然后呢，我给你买了一套衣服、鞋子来给你放着吧。咱们你看你穿上一下合不合适啊？好吧？来，我给你穿上，来，给你买了皮鞋，这里面是有毛的，这样的话冬天来了，这个下雪下雨它就打不着，合不合适啊？合适哈。这衣服喜不喜欢？亮晶晶的。喜欢哈。来脱了吧，你看你里面，哦哟，我忘了，应该给你带个毛衣，你里面都穿那个啥，来，好不好看？好看是不是？这是拖鞋，到这里带回去哈。
裤子在这里，裤子就不换了，好不好？然后的话，你就好好读书，不用担心你家的那个橙子，然后我就全部买了。然后你下周五放学就回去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啊，下周五你放学回去的时候，我来这里接你，好不好？在门口接你，跟你回去，把你家橙子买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那我就走了哈，好好学习。不哭了，孩子，不哭了，好不好？不哭了，又哭。你干嘛哭啊？为什么哭啊？你为什么哭啊？没有人才能对我这么好过。没人对你们好过。天知道，唯有你的爱，我交给了他，让他。那你现在就等一下，还没看见啊？先看看书，好不好？好吧，我走了，星期五再来接你哈。